咱台湾因为是做螺丝的大国家，也毋过最近这几年，因为中国和越南用较粗俗的钢材咧做，甲咱灌过，螺丝产业即马是变甲真惨。对去年，甲单已经有真侪间细间公司拢已经收起来啊。学者是建议讲，咱国内业者爱专心伫较关键、非标准的产品，爱留伫咱国内制造，嘛爱来进行数位和绿色转型，帮产业行出困境。播完由机器背卡，透过幕区和线径出售。遮尔大的工厂因为电表继续衰退，即马抽线第一道工序只有一台机器运转，一个月订单量一天就会当完成。就像现在的汽车一样，电动车没有什么公司可以选了，都是用扣电这样的。订单减少，制造部门员工就会当去采油菜整理期待甲环境。高雄公产一间螺丝业上游抽线厂原山工，好的时期当年营收3亿外，即马达个月了110万八月中旬，业者无奈通知客户年底停止抽线制造。早伫原山工进前，已经有50几间小型业者点点啊收起来。乌俄战争开始啊，造成那个汽车螺丝业慢慢的萎缩。因为那时候也刚好碰到那个缺晶片。外口咧也战争啊，大家无咧建设，大陆一直在倾销，低价的东西一直在进来，卖的是我们成本价。根据统计，台湾2002年螺丝总出口量是166万外吨，到2023年降到127万外吨，降大约23%。今年就半年是63万6千外吨，比去年同期也降3%。战争中国甲越南等国下价竞争等因素，损动国内产业，造成部分业者怀疑甲大量订单外流。欧洲可以说是消失啦，前1-2年的确他们通膨很严重，对，然后战争也有影响，那在有部分的消息是透露说他们是转单到大陆。为螺丝王国甲面临产业寒冬，中经院学者廖明辉表示，台湾非标准品螺丝犹原有15%小可成长，建议业者拼计数，也创作价值，将高价值的非标准品留伫国内制造，同时进行数位甲绿色转型，为根本求利，转做根本静好，生活行出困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